天团十七日结束了在美国拉斯维加斯举行的演唱会，29日上午成员们也平安返回韩国。而近日就有韩国网友在论坛上分享了自己看完防弹少年团演唱会后的感想。他表示，在成员们准备安可舞台前，大荧幕上会显示到场粉丝们的应援，因为现场出现了很多不同国家的旗帜，让我觉得 BTS 的演唱会看起来就像奥运会一样。尽管粉丝们语言不通，甚至还有一些人在韩语上犯了一些可爱的错误，但这一切还是令人感动。而其他网友们也纷纷附和表示，这真的表明在防弹少年团的演唱会上是没有国界的，阿米们都是一体的。看到海外粉丝们这么用心的准备，真的非常感动。即使是小错误，也觉得超可爱的。